上世纪80年代初的排球迷是非常幸福的，当时中国女排5次蝉联世界冠军，在排坛所向披靡。而在同一时期，以女排运动员为主角的日本电视剧《排球女将》在中国热播，更是把排球热推向高潮。时隔30年后，重温画面有些泛黄的《排球女将》时，很多80年代的观众依然难掩心中的激动。一位观众是这样说的：“现在听到那个音乐，我就会很兴奋，想起小时候在电视机前等着看《排球女将》的时光。虽然画面和化妆都显得老土了，但小鹿纯子依然那么美。纯子绝对是我们那代人的梦中情人。”排球女将改编自石森章太郎的漫画，其中幻影旋风、晴空霹雳式的扣球都带有漫画色彩。该影片是以当时日本女排为了进军1980年莫斯科奥运会为背景拍摄的，但是后来由于日本跟随美国抵制莫斯科奥运，受到政治因素的影响，这部剧集并未在日本国内广为播出。1983年，该剧集被引进中国热播。这部描写日本女排运动员刻苦训练、顽强拼搏的电视剧，对那个年代的观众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剧中的女主角小鹿纯子活泼开朗，自幼与父亲相依为命。她最大的心愿是成为一名出色的排球选手。于是他阔别家乡来到东京，加入白富士学校排球队。在教练的严格训练下，纯子的运动天赋逐渐显露，被选为排球队的主力，参加全国排球联赛。然而在一次比赛中，纯子脚部跟腱不幸受重伤，排球生涯顿时蒙上一层阴影。不过在与伤病的斗争中，小鹿纯子笑到了最后，并与好友尤佳顺利入选了国家队，实现了梦寐以求的理想。然而在强手如林的国家队里，纯子处处碰壁，教练明令禁止练习晴空霹雳式扣球，好友尤佳拒绝陪他加练，友情开始破裂等等。不久身患重病的尤佳与世长辞，伤心欲绝的纯子化悲痛为力量，更加苦练，最终成功入选奥运阵容，带着好友尤佳的梦想一起征战奥运赛场。以女主角小鹿纯子为代表的排球队，在诠释顽强拼搏精神的同时，展现了追求理想和维护纯洁友谊的过程。在整个80年代年轻人的心目中，小鹿纯子这个名字代表了勇敢、坚强、拼搏，而她在剧集中的经历也成了那个时代的特写。和中国女排缔造5年冠辉煌时的拼搏事迹一样，给无数青年树立了时代的榜样。接下来请各位观赏《潍柴动力凤凰大视野》。